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今天上课的课本是《工具机应用设计》第3版，题目是第2章晋级机构分析的 2.4 节螺杆异音。皮带轮组减速机参考下图。小皮带轮的齿数等于 G1， 转速等于 N1。大皮带轮的齿数等于 G2， 转速等于 N2， 则皮带与皮带轮的啮合频率等于 G1 乘以 N1 等于 G2 乘以 N2， 也就是小皮带轮的啮合频率等于大皮带轮的啮合频率。在初始状态下，小皮带轮与大皮带轮是静止，而且输入与输出的力矩等于0。这时整条皮带的张力等于 T0。参考左图，包括大皮带轮与小皮带轮啮合的皮带张力等于 T0， 两侧的皮带张力也是 T0。当小皮带轮逆时钟旋转驱动大皮带轮时，左侧皮带张力增加 dT， 右侧皮带张力减少 dT， 与皮带轮啮合的皮带张力等于 T0。每一次皮带与皮带轮齿的啮合时，皮带的 A 齿从大皮带轮进入到左侧皮带，它的张力从 T0 增加到 T0 加上 dT， 而且皮带 B 齿从左侧皮带进入到小皮带轮，所以皮带 B 齿的张力从 T0 加 dT 减至 T0， 也就是皮带 A 齿的张力是增加，皮带 B 齿的张力是减少。如果 A 齿与 B 齿不同步啮合，皮带张力的波动等于 dT。如果大皮带轮连接螺杆，则螺杆的激振力等于 dT， 激振的频率等于皮带与皮带轮的啮合频率。当进几轴是皮带轮减速机驱动螺杆，皮带啮合的张力变化激发螺杆侧向的自然频率。这一页要说明量测螺杆侧向自然频率的方法。参考这张图，黑线是静止的螺杆，黄色是前轴承组，绿色是螺母。皮带轮减速机大约在这个位置。量测自然频率时，冲击锤敲击大皮带轮，模拟皮带啮合的张力变化，激发螺杆第一个自然频率的振动模态是180度的弦波，参考红色虚线。激发螺杆第二个自然频率的振动模态是360度的弦波，参考蓝色的中心线。螺杆在前轴承与螺母的位置必定为节点，就是位移振幅等于0的不动点，依此类推到其他自然频率的振动模态。在第二个自然频率的振动模态，螺杆中央 B 点是节点。加速规量测螺杆侧向自然频率时，加速规不要在模态的节点量测。例如，加速规在螺杆这一个位置，可以量测螺杆侧向第一与第二自然频率。如果要量测
更多的螺杆侧向自然频率。建议加速龟在多点位置量测螺杆侧向自然频率。基本上这一页的振动模态有包括螺杆前端，由于螺杆前端旋升量很短，所以螺杆的振动模态大约是黑色虚线。如果加速龟在这个位置，必然可以量测到螺杆侧向自然频率，只是这里的空间非常小，不容易放置加速龟。近几周采皮带轮组减速时，当皮带的啮合频率等于螺杆侧向自然频率，而且皮带激振力经过前轴承组传到螺杆侧，引发螺杆共振。如果螺杆振动的振幅够大，而且振动频率在人耳听觉范围，则听到嗡嗡的异音，我们称为螺杆异音。人耳听觉在20到20kHz 范围，包含螺杆侧向前几个自然频率，所以螺杆异音主要的问题是在螺杆振动的振幅太大。例如大皮带轮有50尺，螺杆截距20mm， 轴移动速度5000mm每分钟，则皮带轮的啮合频率等于这一个式子，5000除以20是螺杆的 RPM， 再除以60是每秒急转，再乘以50等于大皮带轮的啮合频率，等于208 Hz。如果轴在坐标500mm 时，螺杆侧向自然频率等于200 Hz 与300 Hz， 前面是第一模态的自然频率，后面是第二模态的自然频率，而且轴在坐标2000mm 时，螺杆侧向自然频率是100 Hz 与200 Hz， 符合理论，螺杆越长，自然频率越低，则轴在500与2000mm 的位置附近，轴移动速度5000mm每分钟，螺杆侧向自然频率等于皮带轮的啮合频率，激发螺杆共振，螺杆发出异音。如果前轴承组的弯曲刚性够大，则皮带激发力不容易穿过前轴承组进入螺杆侧，使得螺杆振动振幅很小，也就不会听到螺杆异音。当冲击锤敲击大皮带轮时，加速龟量测前轴承右侧螺杆的振幅。参考这张图，假设螺杆在前轴承与螺母之间的长度是 L， 加速龟大约在1/4 L 的螺杆位置。如果动劳度越大，代表前轴承的弯曲刚性越小，尤其轴承组是 S 型排列，近几周越容易发生螺杆异音。在螺杆危险转速时，螺杆受重力或离心力激发，离心力是分布力，激振力的频率等于螺杆转速频。在螺杆异音时，螺杆受皮带张力激发，皮带张力是集中力，激振力的频率等于
皮带啮合频率。比较上述两者情形，两者振动模态的阵型是相似，但曲线不成等比例，而且阵型的方向相反。参考下面振动模态图，蓝色中心线是螺杆微弦转速的振动模态，红色虚线是螺杆异音的振动模态。螺杆中央位移方向与螺杆受力的位移方向相反，而且在螺杆异音时，螺杆前端的动劳度比较大。由于两者振动模态有差异，所以两者的螺杆侧向自然频率是不同的。假设前轴承与螺母对螺杆是支撑形式，也就是不能提供力矩抵抗螺杆弯曲倾斜。计算螺杆侧向第一个自然频率，说明如下：忽略螺杆自重产生的变形量，以简化分析。皮带张力变化底 T 作用在螺杆前端，螺杆前端的变形量 YA 等于这一个式子。一是螺杆的弹性系数 ，I 是螺杆截面积的惯性矩，等于这一个式子。D 是螺杆的直径。参考下面这张图 ，A 是皮带轮与前轴承组的中心距离 ，L 是前轴承组与螺母的中心距离。将皮带轮减速机与螺杆简化为单质点系统。参考这张图，质量 MEQ 受激振力 dT， 弹簧常数 K 等于螺杆弯曲刚性 K 等于受力 dT 除以变形量 YA。计算等效质量，参考下一页说明。定义坐标，横轴是 S， 往右是正方向，纵轴是 Y， 往下是正方向。坐标原点在前轴承组的中心。当螺杆前端受力底 T， 螺杆变形参考红色虚线。在轴承左侧，螺杆变形曲线等于 Y1 挂弧 S， 等于这一个式子。在轴承右侧，螺杆变形曲线等于 Y2 挂弧 S， 等于这一个式子。假设振动模态与受力静态变形曲线是相同的。如果机构简单，而且是在第一自然频率的模态，通常这假设是合理的。所以在上一页，我们用受力静态变形量来计算振动模态的静刚性。设定λ1挂弧 S 等于 Y1 挂弧 S 除以 YA，λ2 挂弧 S 等于 Y2 挂弧 S 除以 YA， 也就是λ1与λ2是模态阵型曲线的比例，所以 Y1 等于λ1乘以 YA。这一个式子对时间做微分，等于这一个式子就是 Y1 模态曲线的速度，以此类推 Y2 模态曲线的速度。振动模态的螺杆动能等于螺杆前端微小质量的动能总和，加上螺杆内侧
微小质量动能的总和。螺杆微小质量 dm 等于 ds 除以 L 加 A 再乘以 n 是螺杆 L 加 A 长度的质量。然后螺杆前端的动能是 S 从0积分到负 A， 螺杆内侧的动能是 S 从0积分到 L。 将上一行 Y1 的微分与 Y2 的微分带入这个式子，理论上应该等于单质点的动能，就是质量等于 meq， 速度等于 YA 的微分。然后从这一个式子可以计算等效质量 meq。 这一个技巧与计算螺杆微旋转速相似。回到上一页，由于等效质量的计算比较复杂，所以我们假设单质点的等效质量 meq 等于螺杆模态的质量，就是螺杆长 L 加 A 的质量，等于这一个式子 ρ 是密度，派 d 平方除以4是螺杆截面积， L 加 A 是螺杆的长度，也就是密度乘以体积等于质量。所以螺杆侧向第一自然频率等于这一个式子。在这计算过程，假设单质点等效质量等于螺杆模态的质量是有误差的，而且实际的前轴承组对螺杆不一定是支撑形式，所以这个方法不是用来定量分析螺杆侧向的第一自然频率，而是用来定性分析螺杆的侧向第一自然频率。从这个计算流程，我们可以知道，减少 YA 可以提高单质点系统的弹簧 K， 也就是提高螺杆侧向第一自然频率。这一页要介绍螺杆异音的改善方法。方法1，减少螺杆的激振力，例如两个皮带轮同步啮合，减少皮带张力的变化。同步啮合的意思是，皮带 A 齿离开大齿轮，同时皮带 B 齿进入小齿轮。如果要做到同步啮合，则必须设计皮带轮组侧边长 S 是皮带截距 P 的整数倍。方法2，增加螺杆直径 D， 以及减少螺杆旋伸长 A， 降低螺杆前端的变形量 YA， 可以提高螺杆侧向的自然频率，以及降低螺杆振动振幅，降低螺杆异音。方法3，增加前轴承组的弯曲刚性，例如 O 型排列 DBB， 阻隔螺杆前端的振幅传入螺杆内侧，并降低螺杆前端的变形量 YA， 提高螺杆的侧向自然频率，同时降低螺杆内侧的变形量，也就是降低螺杆内侧的振动位移，因为振动模态位移与受力静态变形量成正比。
方法4，不使用皮带轮组减速机，就没有皮带张力变化产生的激振力，也就没有螺杆异音的问题。如果近几周要使用减速机，则减速机使用皮带轮组的优缺点说明如下。优点是：一、成本比齿轮减速机便宜；二、皮带轮的中心距离比较容易调整；三、背细小。它的缺点有：一、有可能激发螺杆侧向自然频率，引发螺杆异音。参考本节的说明。缺点二，皮带的刚性产生近几周的扭转自然频率大约是100到200赫兹。如果速度回路在该频率是不稳定频率，则使带阻滤波器调整困难，因为带阻滤波器只能用在100赫兹以上，若用在100赫兹附近，则将增加100赫兹内的速度开回路相位角的落后，并增加闭回路的振幅。参考下面这张图，近几机构中，皮带刚性产生的扭转刚性最弱，而且远小于螺杆的扭转刚性，所以皮带的扭转刚性产生的扭转模态可以简化成这张图。只有皮带产生扭转刚性等于 kg， 其他的扭转物体视为刚体。所以 J1 是马达与小皮带轮的旋转惯量， J2 是大皮带轮与螺杆与工作台的旋转惯量，而且 J1 与 J2 旋转惯量是相对于马达轴。计算近几轴的扭转自然频率等于这一个式子。缺点3，当皮带自然频率等于近几轴的扭转自然频率，则使马达电流共振，限制轴加速度。我们将在下一节说明这一个缺点，包括皮带的自然频率是如何产生与量测。以上是2.4节的内容，谢谢。